你要吃，免350块啦。来，鸡腿卷你要吃来200块就好啦。有人要吃鸡腿卷的话，200块啦。这鸡腿讲这2条哩啦，这4条哩啦，这5条，这6条，这7条啦，唔免300哦，200咯。有人要吃鸡腿卷无？萝卜糕啊。200人要吃的无？来啦来啦。好，就这样。加1条啦。加2条啊，加3条啊，200就好啦。够要吃鸡腿卷的无？2盒。哎呀，2条、4条，这一碗起2包嘛，无甲你起咧，8条咧，10条咧。甲即摆鸡腿卷一条卖你几张？来，超值。够4、6呢？来呢？来8呢？来10呢？200块就好啦。来200个，要吃鸡腿卷的无？哎呀。200块要吃鸡腿卷无？哎、欸，大啊！你别想，那我真正爽笑，我袂甲你好笑，我甲你困球，甲你拜托啦，试一下看卖啦，袂你浪费啦，无吃你就退钱啦。200块你别想啦啦，来啦，我多吃一份啦啦，真正袂甲你赚啊！春节咧，唔是讲安怎啦？二四六啊，七啊，八九啊，十啊，最后一个100块送咩啦？100块啦，到尾尾啦，这边好啊，到尾尾啦，100块尔，来啊，这个100送咩啦？真正无啊啦，唔是讲咱要高钱，要拜托100，最后一个上面也100块啦。100块最后一个上面吃100啦，100块啦。哎，菜头粿上面吃无啊，两个尔，300、500要咱百五尔，百五尔，来。150要吃菜头粿无？最后一个150，菜头粿150块。来无啊？哎呀，系啊，来啊，啊，搁要啥？搁要啥？玉子烧啊？有。来啊，玉子烧。玉子烧的，你讲。美女，玉子烧你干嘛买过？好吃无？今仔只想玉子烧无买卖，无买卖啦！你要怎煮的？你怎么煮的？蒸的。用蒸的啊？啊，好吃无？来，这3条送你。来，今仔想要吃玉子烧，用蒸的、用煎的都可以，想要送的手举起来，不用钱，送给大家吃，免钱，送的。大家吃，大家吃，感谢您的支持的话，来，大家想吃的举手。你徛过一点嘛？你那边你冇徛过啊？来，送你，不用钱，拿回去吃。哎、欸，好吃跟我买啊！我那个3条卖100，3条卖100，要吃的跟我说，给上几条啊啦，一人2条、3条送上来啦。来啦，送给大家吃啊！来啊，送给你了，不用钱了。哎、欸，我讲真的呢，如果哈物件不会吃，我送你，我是白痴嘞。物件好吃，我再送给你的嘞。啊，你要跟我买哦，好吃要来啊，不好吃你不要来买啊。来，我刚才你点菜送我哩。啊，来搞买就好，我买来就安尼尔。哦，你就来搞买来就好，剩下拢小可代志。来，过来要买啥？哎、欸，你敢有昨下来无买着毛肚的？毛肚敢有要吃毛肚剩一寡？哦，无人要吃毛肚，无紧。来，啊，搁买啥？啊，来，啊，无即个天咱来食这好无？即个天咱来食这好无？你要啥？来，我那只拄好，我拄好摸五公长旺，还拄好。啥物啊？怎么那么刚好？我是讲即个天我只能挂即个汤的啊。这五公长旺，对，我相信你若甲我点着，就是你捌吃过啊，吼、哦、啊好吃啦吼、哦，一点点的辣，这顿个我来讲，用我烧配盘有够赞的，内底有豆腐、鸭血、香肠、油大肠，这100块用到拢200-300块，我真正无爱骗的。物件同款的，餐厅你用的，你客人家己用我烧，唔免阁用趁钱啊，一个人客两鼎哦，先客钱哦，200咯，200块。真的很老实，真的很老实，我袂歹好笑。五公长旺，我就分2份啊，200块，你要2份。来200个，要五公长旺，200块，真的好吃。来，200个要来无？哎，最后一个200块真的没有了，哪这些都不是啊？里面这个全来，下面来，超前啊！好，阿恁听我讲话哦，边花边交朋友，阿你注意听。好，注意听我讲了，有买无买拢歧视。啊！冇紧，来，细鱼你卡细鱼，阿这恁听我讲吼，伊一包，你若拄啊买五公长旺，你有买，我甲你讲句谢谢你们。感谢你，啊！一包较袂啊咸，一包无同哦。一包地位你有信心，你会食咸？一包就足咸的啊！一包叫麻辣双包，真咸啦！人讲真的，地位你觉得你会食咸的，你要买？好、哦，如果你有吃辣，你再买。六个人客买，爱食麻辣锅，你甲买一包冻的，唔免300，唔免500。爱食你甲试食看卖，100咯，100块，你来来100块。有人爱食咸的无？100块咯，100块，纯正卖老啊，100块。美女，你要买一包冻食，我袂甲你好笑。你要买一包，你后边阿个啦，你个买一包而已啊。最后这3包100块谁要吃？个人吃咸的无？拢有啊吼，谢谢，感谢。没帅哥你有吃咸无？你没有吃啦，啊你不爱混人者吗？你不想训练一下？咱袂晓吃咸，咱就只爱混人啦。就咱工课袂晓，咱咪只爱混人咯，会晓啊。拢有啊吼，谢谢。啊，剩这2包要安怎？怎么办？帅哥你敢有吃咸？
你嘛无食盐，即摆人家为着无爱买，拢讲无食盐。本来厝拢食足咸的，结果为着无爱甲我买，伊讲歹势我无食盐，结果厝拢炒灯椒。恁嘿嘞，好，多咧无要紧，无要紧。啊，阿哥来买啥？小龟哦。搁买啥物？你要鲑鱼哦，小龟哦，小龟对。小龟。来，是啊，你摸一下。来，啊，这箱我抢抢。好、哦，这箱掌我啉石头花嘞，爆冻。伊伫玻璃笼内底啊，是啊，你找是啊，玻璃笼，你找细口的玻璃笼。啊，是滴啊，来啊，这恁听我讲哦。来，我昨日石头花这箱花到爆冻，啊是爱下着迄个爆冻哦，拄啊一个人家来讨啦，拄啊下着这个花鱼啊，这个哦，拄啊一个人家来讲，这组只怎啊来讨啦？结果拄啊照这个顺序，卖了伊个要求抢无够，来叫人家看。恁这世人敢捌看我鸡块用安尼做的无？有没有看过用这种肉做去做鸡块？是的，你个人看袂着吧？恁敢捌看我用这种肉落去做鸡块无？敢捌？系啊，咱物件比别人较好，吼、哦，唔是讲啊，你试食看卖，鸡块无人用这种肉落去做的，这叫爆汁鸡块。好、哦，来，一个人一包，一人两包，这几包满做安尼拢互恁看会着。这两包唔免五六百块吼，咱用这种肉吼、哦、来落去做鸡块哦。爱食鸡块，你甲揢上个，保证哦！你外口买无这种物件，上面用这种成本遮高的落去做鸡块笑的，啊！五个人计搞咩？千钱千差你，卖五百卖四百，先价钱的，两百块落来两百块了。来超前啊！来爆汁鸡块，两百块落，你食看卖，你食看。两百块落爆汁的鸡块，两百个有要来无？来三个啊！就付了三个啊！最后两个客人，来倒咖啡吃先。爆汁鸡块存两分。你即摆咧包啥果冻啊？好，注意了，等下好不好？我撒一波，差不多啊。哎、欸，恁这鱼要食啥？我一定给捞去哦。你爱食啥？爱讲哦，你莫无讲啊。见面买，重点无买就走啊。爱食石斑讲石斑，爱食香鱼讲香鱼，爱食黄鱼讲黄鱼。我最俗话，你买袂着。两百块够买啊？无两百块。中午后来，赶紧无买试食，看卖一百了。来，没有嘛？来，要两百哦。来，哎、欸，你有人无买一百块试食无？爆汁的鸡块，这加来喷汁的。来，买一包哦。最后一包一百块，上面吃。小龙三包买啊，家己点存起三包，规个手了了，两手手甲存吃。爆汁鸡块存一包，一包上面吃一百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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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百块。谢谢，来。是啊，要来买啥？这个黑色。你烟枪买，烟枪买啊哟，好好买买买，剩咧四条，人家套我寄起好啊，莫阁浪费时间。来，今仔日红镜头。今仔日红镜头，是啊，这鲑鱼啊，刷起来啊，鲑鱼啊。哎，你感觉这块鲑鱼有水无？你家讲，漂不漂亮？这东西用煎的就好啊，来要吃免五百三百块了，来三百块上面吃三百块，三百有人要吃无？三百有人要吃鲑鱼无？三百块肯定煎了无？三百块，三百够有人要肯定煎的无？这鲑鱼够有要吃三百？其实你像我都爱规箱送伊无？我是讲真的，我拢抱着感恩的心啦。我会揢物件起来怎像伫遐送，迄拢其实你回馈啊。感觉讲我这落天寒要死，恁来过想要直接陪我，我是足甘心的啦。因为这落天正常，够我家己就好啊。今仔来我今仔无出来做生意，我嘛想要一箱看电视尔。感谢啦，吼！一箱卖起讲真嘞，三百一包，迄箱卖了一千块呢，咱一千块无用嘞，我是用送的。啊，我无要讲啥，我要讲内容。有当时我咧做这个动作是为着要感谢恁啦。啊，讲真嘞，这落天恁搁穿外套，大家陪伴我，我足欢喜的啦。讲真正，吼、哦，较感谢大家。啊，我着适时的给大家福利，要大家欢喜安尼。啊，你要食鲑鱼来三百外，了三百块。有人要食无？红鲍鱼。鲑鱼有人要吃无？三百块尔，三百块，来，拢有啊吼，来，这恁无人要吃这吗？这鲑鱼上好吃，恁无爱吗？三百块呢，三百块块人要吃鲑鱼三百，来，啊，咱客起来，咱两卖搁留啊吼，金龙三四五六七八来，我来讲啊，我白白了，卖留啊，唔免五百块啦，唔免四百，来，你三百块了，三百块，有人要吃红鲍鱼的无？你若带一千块的无买，你买这种的，这细只，这同款好吃，再过来看头前哦，来，唔免五百块，三百块。来三百有人要吃无？三百块，三百有人要吃鲑鱼的无？拢有啊，无人要吃红鲍鱼哦。好，来，无要紧，咱尽量上个十个吼，尽量上个十个。来，再过哩，招一个客钱了好无？一个客人就好了，敢会走？一个人客卖讲无半，这免五百，免四百，等下啦，啊无安尼啦，卖留啊，再过来啦，欢喜就好啦，再过哩啦。客人先吃，再两斤啦，两斤啦，无两斤我自行你啦。五百你也买无啊？真正五百你也买无啊？我这两斤卖你五百，一斤卖几啊五零咧？对吧？这大地一斤四百几个呢，搁小地嘛要三百块，我无卖你五百块呢，三百就好啊，来三百块，来三百块要吃无？鲑鱼、红鲍鱼三百块，三百块要吃无？三百。这个好啊。最后两个人给三百无啊，再买啦，卖搁留啊啦。
介绍这个鱼啊，你要买这个好鱼啊，这个不是讲安怎？三百块买下来无？有啊哦，美女，你要买一文东去煎无？这个真的好吃，你真的不要鲑鱼哦，鲑鱼很好吃。你刚刚一千没买，你买小份的一样的东西啊，敢不？你买一文好啦，讲真的，你肯定能煎啦。你刚刚买大地就好啦。厝够有啦。厝够有啊。几个搞买？我收两个。我一个啊。啊无，你也无爱买，我要了钱买啊。恁三个搞买鲑鱼的手艺的。来一个，拢搁给一百块。一人都拿一百块给我，你唔好讲问我要创啥，你就一包我就好啦，吼、哦，随便卖啊，不然恁都无卖啊。你们不要，我只好随便卖了。哦，尽量东西起来，就是一次给他出去就好了。来，尽量我物件起来，因为讲真，这个天又较寒，等下可能人客也还袂搁出来，我紧阿伯伯就好啦，紧阿伯伯啊，上面讲。